打死都不能删除。这两个让你变成废物的神奇工具。第一个 Code Form， 无论是视频里让你不爽的马赛克，还是图片模糊的画面，只需一键点击，堪比自带高清眼，关键还完全免费。第二个 Kera， 只需要上传一张物品照片和一张场景图片，就可以把物品融入到场景中，并且物品的光线反射跟环境能够完全匹配，毫无 P 图痕迹，关键它还是完全免费。以上工具我已打包整理到工具箱了，评论工具箱，然后去主页低调学习。